回去哈，只要奶奶在身边，你就不会受伤哈。可是我很想跟妈咪住。我跟志远讲好了，他也答应让瑞瑞在我这里再多住几天。我就跟你说过，他根本不会照顾小孩，在这边住几天就受伤了。我不管，我今天一定要把瑞瑞带回去。妈。志远，你怎么说？妈，我陆大哥，老板娘，你们怎么在这里啊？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把瑞瑞带来这边了。苏美姐，不好意思打扰了。不打扰，不打扰，你们这样做是对的。他们谈事情啊，肯定脸色很难看，说话也不好听，不要让瑞瑞看到是对的。哎，就算大人再有什么不愉快，也不能够让小孩子来承担。毕竟孩子是无辜的。乖，叫我姐姐哦，好不好？叫我姐姐。好乖。对了，你回去跟文琪说哦，不管他的心里面有多难过、多委屈，都要自己忍着，往肚子里面吞。千万不能够破坏瑞瑞天真无邪的心灵，懂吗？好，知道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妈太想念瑞瑞了，所以如果你舍不得的话，我可以。你能跟她说什么？她会听你的吗？我就算你孝顺，也要有个限度吧。你这样算了。衣服都整理好了。真的啊？嗯。你好乖哦，谢谢你哦。客气。爸比，我真的要回去吗？这样我就不能穿漂亮的衣服了，又要变成小村姑了。妈咪又不在家，不然妈咪跟我们一起回去好了。瑞瑞，过来。
忘记啦，妈咪是最辛苦的小天使啊。如果妈咪跟你回去了，那婉婷啊，还有知青啊，他们怎么办？是不是就没有人照顾他们了？对不对？好吧，爸比，我学会吊单杠了。这么厉害啊！我跟妈咪一起学的哦。我表演给你看。表演？可是这里没有单杠啊。妈咪起来。再见到你已不慌，路过鸡汤，旧时光慢慢的游荡，而现在想想，我们的是非荒唐，抓紧一点咯，曾经多疯狂，那时候再任性一点，做不同抉择赶快表演给我们看啊！要抓紧一点吗？你们奶奶。花动了心，往回头路走。你的戒指还挂我胸口，逃不住，你也没有靠住我。贝贝，好了。熟悉的倔强，有一些沧桑，再见到你已不慌，我们都隐藏，路过鸡汤，旧时光慢慢的游荡，我也这么想，我们的是非荒唐都已被电话、啊。哎呦，先喝酒嘛，不要急。你没有给我电话，我喝不下、啊。那你先喝，我再给你。好，我们先喝。哎、欸，小姐，你再给我三杯酒好不好啊？啊，不好意思，六，再三瓶。好，我跟你算。算什么工作？喂，我也要。小朋友，喝水吧你，不想喝就回家，不要来乱。我今天业绩还没有达成。那你还要卖多少？也不多啦，再四手，24瓶。行，我全包了，多一倍。哪来的钱啊？刚刚赚的。进口袋了吗？可就快入账了，少啰嗦，去包一包回家了。谁啤酒会打包啊？啊？走快一点！你要走多快啊？我站一天慢走，脚很酸。哎，要做这种工作，你也要想自己能不能挺得住。九处小姐这种工作是你做的吗？果然前男友这种鸟蛋只能介绍给你这种鸟工作，真的很啰嗦，一直念。不要忘记哦，我比你大，知道自己比我大，别装年轻了。
许人家当酒醋小姐，你知道自己年纪多大把吗？什么年纪多大把？多大把？我不过才快30。也超龄了，妈妈桑。哎，德焕，你这嘴巴真的。相挺，哎呀，文琪，没关系，如果两手不够的话，还有。喂，爱德华，是我啦，你把我的6手全部拿下来。嗯哼，你们一起来啊。爱德华，你负责讲笑话逗文琪，林伟总，你负责陪文琪喝酒。为什么不是爱德华负责喝酒？那你讲笑话来听听。他不会。那就对了嘛，来，喝，来。小姐，你喝慢一点啊。哎呦，口渴，来，给我喝。你的心就不用翻译，别放弃。杨家有女初长成，养在深闺，啊，人未识。来，下来呀。来。来。天生丽质难自弃，一朝选在君王侧。说，为什么你要杀了杨夫人？那个女的这么爱你，你怎么可以那么自私啊？你有病吗？谁杀梁贵妃啊？杀人命！我是唐玄宗吗？走开！哎呦！啊！微眸一笑，百媚心。六宫粉黛，无颜色。春寒，什么？赤玉，华清池。耶。温泉水滑，洗凝脂。耶。好。这个诗好。那你下来啊！我都先掉了。这一瓶82年的波尔多，怎么干了呢？干了！来，喝！干了！干了！喝光光！至少请20分钟吧。Thank you.
天哪！好哎，好，何光光，我要玩真心话大冒险。好，好，不敢玩了，小闹闹，小闹闹，小闹闹。好，那这样子，转到谁就是谁喽。好，嗯。快一点啦，快一点。是我呀。是我。小帅哥，你要真心话还是大冒险？我去大冒险好了，给我亲个就算大冒险。人叫真心话，你安分一点。哎，那个谁，快说。公就说，我要配高高，我包尿布啊，包尿布，我知道，包到五岁嘛，蛮听讲的，不对，十六岁，包到六岁。下一个什么？林伟忠，不要跟着大家闹。好奇怪。准备好了没有？好了。好了。一、二、三。这样是谁呢？哎呦，一个说真心话，一个做大冒险就好了。哦，谁说真心话，谁说大冒险？你，我没有人跟你玩。你闭嘴，闭嘴。累吗？大家回家围棋。他跑了。帅哥。是踹够，就踹够啊！那你真心话？你有病啊！管我什么事？哎，你不要说，不要说，我都讲了，放开我，别闹了，放不放？走开！那我不放。我知道你有心事，你有一定有事情瞒着我，对不对？来。你会变坏是有原因的，说。我们是兄弟，什么都可以说的。你不要让我担心，也不可以让爱叔、爱姨担心。说。你看眼光。什么啊？我也有。听我说。啊！我要说真心话了。看，哦，这就是我的真心，看到没？我把它放在这里，藏得好深好深哦。看到没？很帅，对不对？帅！我跟你们说，我真的很爱很爱他哎。亲下去！你不亲啊？那我亲喽。亲！
们看看你们自己是什么德行，怎么喝酒可以喝成这个样子？夏志勤，又是你带头喝？没有，酒是他买的，然后他先喝的，这次我很乖。文琪，你是最有理智的，怎么会是你带头呢？素梅姐，文琪昨天心情不好，所以我们才陪她喝酒啊。你陪她喝酒啊？你陪她喝，为什么会跟男人陪着一起睡到阳台上去了？啊？哎，下次带男人记得带回房间，比较不会被发现。你在说什么？你们是把我气死，你们才心甘情愿是不是？啊？通宵喝酒，还把男人带回来留宿，我是定多少生活公约，你们就要违反多少条，是不是？哎，才第一条跟第二条嘛，对不对？什么东西叫做才第一条、第二条？你们现在给我听清楚了哈！我定的生活公约，你们每一个人给我罚写30遍。文琪10遍。喂，喂，为什么我叫30遍，他只要10遍呢？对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懂得喝醉了酒回到自己的房间去保护自己，可是你们呢？啊，给我躺在阳台，睡在客厅，不知羞耻，不知检点。今天之内给我全部写完。文琪，你负责收齐了交给我。夏之前听清楚了，不准影印，不准用复写纸。我今天到底是犯了什么错啊？我今天到底是倒了什么霉啊？我要找复写纸也很难。那怎么办？赶快整理整理屋子，准备罚写吧。哎呦，等一下了，让我先睡吧。夏之前，嗯。你就继续睡好了，我看你今天30遍生活公约要什么时候才可以交得出来。哎，为什么晚上睡在阳台啊？我也不知道。这种事啊，你看看，你们两个竟然在我家里面乱来啊！客厅乱不够，你们还到厨房里面去乱，既然连我的三德你都不放过，你们看把三德搞成什么样子，他现在连出来都不敢出来了，简直是太可恶了哈！我这么漂亮像样品屋的厨房被你们搞得跟废墟一样，连我排队4个小时却买到的法国五星级厨师限量的点心都给我吃光，还有一口啊！你还敢讲？那一口是你掉在地上你不敢吃丢在罐子里面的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上面还沾满了狗毛？哦，真的说得对耶，起尿气还搞不得哦。你们两个看一看，我的家被你们啃成什么样子！今天呢，我非要好好的教训你们不可！啊！哦！闭嘴！姑姑！哦，苏梅姐！闭嘴！苏梅姐！啊！跪好，不准动！姑姑，我脚好痛啊！跪好！都是你。酸呢，夏之勤，你这次真的玩得太疯了。就是，而且我只犯了第二条，还是被逼的。为什么我就要写30遍呢？你给我写一半。我
好意思呀，个人做事个人当，小丁做事小丁当，昂昂昂。哎，你们开心一点嘛。没有听过黄图霸业谈笑中，不胜人生一场醉吗？这句诗听起来很有意境，是哪位古人写的？不是古人，是令狐冲。令狐冲？他是哪个朝代的人？他是电影里的人。电影里的人？其实这次跟之前比起来，也没有玩那么疯吧。昨天我们有发生什么事吗？啊 ，Everybody， 想想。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地呢愿为连理枝。天长地久有时尽，此恨绵绵无绝期，无绝期。你说唐明皇是不是很过分，为了逃难杀了自己的女人？对，很过分。过分？坏人。如果是我，我绝对不会这样做的，因为男人就要保护自己的女人。你很 man 呢。欢儿，我一定会用我的生命保护你的。欢欢，皇上。欢欢，皇上。跟你说，做人要及时行乐。开心做自己。从这一刻起，放心把你交给我，我会让你每一天都开开心心的。听到了没有？老天爷，谢谢你给我那些欢乐时光。就义，我不会忘记你那厚实温暖的香肠。啊，母 ，Andy， 你跟你男友分手，记得来找我，记得啊 ，remember， 哦，什么事啦？是啊，没发生什么事。应该吧，我什么都记不起来了。不对哦，我记得我们好像有玩什么真心话大冒险，然后谁说什么心里什么什么，哎，记不得了。你怎样？你赶快写啦！我可是只要写十遍，你们要写三十遍的人，不赶快写。好
险今天是放假，要不然这么多怎么写得完？对啊，复写纸那招也不能用。哦，臭巫婆！我刚刚收杯子的时候有七个杯子哎，可是我们现在只有五个人。那另外两个人是谁？你们这些人，你弟和隔壁的小保姆。我弟跟怡乐，那他们人呢？对啊，真的，幸好他口渴了，不然啊，我们两个不知道会到什么时候哎。你还说，都是你乱搞，害我被拖累。谁拖累你啊？你也不想想，第一杯是谁喝的、啊？还不是某人 K 我的头，害我一时昏头，才做出糊涂事。我 K 你头，也是因为你不告诉我方子强下落。无所谓了。你一直跟着我，到底要干嘛、啊？你才刚被你姑刁过哎，你还敢偷跑出来？没办法啊，我要找方子强啊。可是我现在回饭店洗澡换衣服哎。所以呢，要是你趁机跟方子强通风报信，害我找不到人，那怎么办啊？在找到方子强之前，你是甩不掉我。这个是，你看看哪个中意哈，妈帮你约时间。妈，你不是已经帮我报名婚友社了吗？你当我不知道你把他推了？那天我就想说了，要不是有客人在，啊，给你留面子，我早就说了。你怎么可以为了应付我跟我说谎呢？你从小到大都不说谎的。是不是他教你的？你们都已经离婚了，他妈，是我自己决定的，跟文琪没有关系。我现在不想谈再婚的事情。你不要告诉我你在等他回来。我不会同意的哦。要我看他继续这样压榨你，让你受委屈，我绝不会同意。这你可以不用担心了吗？以文琪的个性，他一旦决定要离开，是不会回头的。那很好。来，那你来看看这些女孩子，好。哪一个比较适合你的，多认识几个，多交往几个，你就知道外面一大把比她更好的女孩子适合做你太太，做瑞瑞的妈。我已经有妈咪了，奶奶，为什么要找别人当我妈咪？瑞瑞，奶奶跟你说，离婚的意思就是说你爸爸和你妈妈以后不会在一起了，奶奶会找一个新的人，更好的人跟你爸爸结婚，然后你会有一个新妈妈照顾你，爱你。妈，爸爸，长痛不如短痛，让瑞瑞知道你更能死了这条心。难不成你想利用孩子把他给弄回来？我就知道，那天去接瑞瑞的时候，我已经看出来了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
把他留下来又怎么样了？你刚刚都说过，他走了是不会再回来的。你干嘛还要那么死心塌地啊？他明明就是不要你了。爸比，妈咪不要你了，也不要我了吗？没有，瑞瑞，是奶奶骗你的。奶奶不会骗人。奶奶跟你说，是你妈妈坏，她不要你，不要爸爸，所以才离开这个地方。才没有，妈咪爱我也爱爸比。爸比说妈咪是小天使，要帮助别人，才没有住在家里。他骗你的，他遍布是骗你的。奶奶再告诉你一次，离婚的意思就是你爸爸、你妈妈不要你交给我，我拿给他就行了。妈咪回来了，瑞瑞，奶奶骗人，你看妈咪回来了。你怎么哭了？啊？怎么了？妈咪回来跟露露还有爸比一起住吗？瑞瑞，你忘记啦？妈咪还有小天使任务啊！我不要，妈咪当瑞瑞的就好了，不要当别人的。嗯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伯母。说了什么呀？我教我孙女儿，关你什么事啊？她也是我的女儿，难道我没有权利知道你是怎么教她的吗？而且你这样教她，还不如我教呢。你教，六年来，这六年来你教了她什么？要不是志远一直在说你的好话，你在瑞瑞的心中有这么大的分量吗？瑞瑞，过来。我不要，妈咪，你回来好不好？离婚不好玩，我们不要玩了。你怎么会这样说呢？奶奶说离婚就是你跟爸比以后都不会在一起，要找新妈妈。我不要新妈妈，我不要了。没错，我说的。
再试一次好吗？再给我个机会，让我们从头来过。